来是新北市农会行过2甲子，满120年了。昨日拜六，伫个板球体育馆来举办庆祝的活动。新北市长侯友宜特别来颁发着特殊贡献奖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努力推广农业。3只人狮伫台顶咧跳，为着庆祝难得的一天。经过2甲子，新北市农会迎接120周年，伫棒球体育馆办理庆祝活动，结合新北农特产品展售会，佮有倒球、游艺比赛来加深机关的交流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参加活动嘛讲，新北市农会一直以来带动各地方的农会发展，伫15届农金奖前10名当中，新北市农会就占7名。尤其我们板桥、新庄综合拿挂前3名，所以在农金奖表现非常杰出。侯友宜讲，新北的有线有机耕作产行面积不断的扩大，今麦已经达到512公顷。我们也鼓励很多的在地的年轻人为故乡农业创生。我们希望农业全面展开。安怎增加农产通路？侯友宜讲，未来继续辅导各项农会相关补助、通路和设计，希望新北市的农产品会当予全世界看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